我坚信法律的存在是为了维护正义。你到底收了费何律师追求的到底是公平正义的胜利，还是有钱客户的胜利呢？怎么回事？我的记忆又偏了。何律师，请问你为什么选择做费氏集团的代理律师呢？各位，我坚信法律的存在是为了维护正义，所以我这次会不遗余力地为我的委托人讨回公道。何律师，您不担心这次审判的结果会打破您向来没有败诉的光荣记录吗？我这个人从来不做没有把握的事情，也不打没有胜算的官司，所以这一次，我依然会赢。所以现在你已经掌握足够翻盘的证据了吗？何正玉，何正玉，费氏集团强拆打人是公认的事实，你身为律师，居然公然帮助恶人辩护，你还有没有良心啊？李先生，这里是公共场合，我劝你注意你的言辞，否则的话，我可以告你诽谤。来，大家都看一看，这是我哥的验伤鉴定报告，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，10级伤残了。李先生，这里不是法庭，如果你有证据的话，等到庭审的时候，如果你再扰乱我们发布会的秩序，我就叫保安。你叫啊，反正我们兄弟身正不怕影子斜。保安，别碰我！别碰我！走开！你没事吧？哥，来，你慢点。你到底收了费氏多少钱？你这么做你会遭报应的。首先，法律是讲究证据的，而不是因果报应。其次，你刚才所说的话，在场的人都听见了，我随时可以起诉你。何正玉，律师，我想问您一个问题。请问，何律师是律师界的不败神话，维护当事人的合法权益无可厚非。可是据我了解，你的所有客户都是非富即贵。何律师追求的到底是公平正义的胜利，还是有钱客户的胜利呢？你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。我从业多年以来，你是第一个提问这样问题的记者。我的回答是，都不是。正义在每个人心中的定位都不同，胜利也是没有统一的标准的。我身为一个律师，我可以做的就是维护法律所界定的正义。你身为一个记者，我可以提醒你，刚才你那一番带有主观意图的采访，难道不是违反客观中立的采访精神？何正玉，又练着呢。哎，我给你买了蛋糕，甜食可以刺激多巴胺，有助于心情愉悦。4个月前的我又不认识你，我替他给你道个歉。何正玉，这2天有点反常啊，我怎么觉得你像变了个人似的？是吗？哎，没有吧？昨天请我吃蛋糕，今天又卑微的替4个月前的你道歉，然后又拿了蛋糕。事出反常必有妖，你昨天晚上还要我答应你一个要求，说你想干嘛？你该不会还打着季荣和盛豪的主意，想要拆散他们吧？我告诉你没门儿！拆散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什么意思都跟我没关系，都没有用。何正玉，你该不会是因为打了费氏的案子，所以才身败名裂的吧？可不可以不要用“身败名裂”这个词儿？我确实因为输了官司，所以才办到这儿，但并不是因为你说的那件。你说的那件，我打赢了。你果然收了黑心钱。陈佳兰，我不怀疑你有正义感，但是你用错地方了。李自强的伤我们都看到了，伤检报告也是医院写的，这还有假吗？李自强的伤大家是看到了，
但是谁又看到费氏集团的人动手打人了？你是律师，我说不过你，但不代表你说的是对的。你可以不相信我，但你应该相信法律，相信法官吧。你这个是结果，不是证据。你还想要什么证据啊？在我的世界里，这件事还没有下定论，我自己会查清楚。陈佳兰，你别跟着我，不想看见你。你是 E-News 那个小记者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为什么跟踪我？谁跟踪你了？我是过来喝咖啡的。陈记者，我有公务在身，你要玩的话，去别处玩，别妨碍我。我也有公务在身，你也不要妨碍我。公务？你也是来找李自立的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是你自己告诉我的。算了，我要去采访了，不要妨碍我。回来。你要干嘛？明访还是暗访？明访，你这一身打扮太儿戏；暗访，又太过于扎眼。那你有什么别的主意？一会儿你就跟着我，正常的坐到后面。记住，你不是演员，别刻意设计这些情节。2杯特调，1个果盘，谢谢。李自立，你得让你哥把嘴闭紧。您的咖啡。这个被告律师啊，可不好对付。要是出事了，咱们都得完蛋。你放心，我哥这个人老实得很，我已经嘱咐过他。那我那钱，什么钱？哎，李自立，你不能过河拆桥吧？我可没你哥那么好糊弄啊。这你别误会了啊，等官司赢了，赔偿款一到手，1分钱也少不了你的。嘿，你小子啊，真够孙子的，自残这一招你能想得出来？我这叫舍不得孩子套不住狼，不断掉胳膊拿不着钱，我这是在帮我哥。放心。对不起啊，刚才差点暴露了。李自强的司法鉴定报告出来了，同一个地方短时间内2次骨折，很可能是原告方为了诬陷费氏集团，自己对自己进行了2次伤害。显然，这并非费氏集团所为。记者要表达的是事实，而不是情绪，别总显得这么业余。再见。啊？没买单呢，大哥。服务员，怎么付款呀？啊！刚请了冤枉单，现在又下雨了，又得花钱叫车。
上来。啊？上车。啊，谢谢。哎，谢谢啊。去哪儿？公司。news。那个，谢谢你啊。我以前一直以为眼见为实，耳听为虚，但是没想到通过这次费氏的案子，原来眼见也不一定为实。哎，我听说你打官司从来没输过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因为我有脑子。谢谢你特意送我回来。想多了，外面那么大雨，换做是任何一个人，我都会送。如果以后的你知道现在的你有多讨厌，你会后悔吗？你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。再见。何正玉，你在这儿干嘛？穆老师，何律师送我回来的。你们俩怎么会在一起？穆大记者，什么时候变成娱记了？这么八卦？你现在是费蒙的代理律师，身份太敏感。嘉兰作为我的同事，我有必要提醒她，小心别被人利用。确实应该提醒，你们 eNews 员工的业务水平有待提高。何正玉，我影响不了新闻的公正性，能影响它的只有你们报道新闻的真实性。头发都淋湿了，擦一擦，小心别感冒了。谢谢穆老师。走吧，上去。好。哦，对了，穆老师，我找到李自立了，我还录了一些视频。我看看。我这叫生活的孩子靠不住我，自己对自己进行了2次伤害。又来了。不至于吧，哥？玩个游戏干嘛这么虚实结合的？我的记忆又更新了。哥，记忆更新这梗你是过不去了呀。你怎么就不信呢？信，你是老大，你说什么我都信。哎，你还记不记得李自强碰瓷费氏的那件案子？记得呀，他那医检报告是我调查的呢。这个李自立因为在建筑项目里偷工减料被开除，费蒙给了咱们证据。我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亲自去查了李自立，结果居然查出他在费氏集团勾结内鬼，一起搞费氏。不是，这案子咱不都打赢了吗？还提他干嘛呀？我现在新的记忆告诉我，我查李自立的时候，陈嘉兰也在。这么酷！哎，他更喜欢你们俩谁？4个月前的你还是现在的你？喜欢就算了，我现在都不确定他更加讨厌哪一个。投你一票，滚！哎，你说现在关系紧张成这样，他更加不会帮我约齐荣了。病情又严重了呀。为什么改变的记忆里都有陈嘉兰？是有什么规律吗？先打游戏，不能坑队友啊！大招，对上 CD， 马上，上！穆老师，哇，什么情况啊？这么快就把他灌醉了？我没灌他，是他自己喝的。那送他回家吧。我不知道他家在哪儿啊。那就送回你家吧。送回我家，这不好吧？那不然送回我家。来，慢一点。
穆老师，你醒了？这是哪儿？哦，这里是我家。你刚才喝多了，我没地方送，我就送这儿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平时不怎么喝酒，给你添麻烦了。啊，没事儿。这是几点啊？10点02了。10点02。怎么了？穆老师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李自强的那个复盘报告我还没写，我还得忙一会儿。你是不是也有事要忙啊？是还有一点事儿。那太好了，我送您吧。哦，我知道，喝多了站不起来，来，我扶您起来。佳兰，我知道，您的包在这边的凳子上。佳兰，其实我也没有那么着急的。穆老师，都10点多了，打车费越来越高，您早点回去，注意身体啊。行，那你也早点休息。好，拜拜，穆老师。拜拜。太惊险了。穆老师，怎么了吗？我手机没拿。你手机是吧？在哪儿呢？应该是刚刚那个沙发上。沙发？他怎么在这儿？佳兰，你什么时候准备的？我大概可能是在你睡着的时候。你待会儿有约会啊？没有，怎么可能？我是说这么晚了，你又没吃晚饭，我怕你喝完酒会饿。是有点饿了，那我不客气了。谢谢啊。佳兰，没想到你手艺这么好。他手艺好，是手段好。我一般吧，简单做了几道。你简单做给我看。你也吃啊？好。佳兰，谢谢你。只是你刚刚没有必要推我出去再准备的。surprise。那你怎么知道我还会再回来呢？你怎么了，佳兰？穆老师，我佳兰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穆老师，你手机找到了。谢谢。佳兰，你喝完酒以后的样子就像个小孩子。人来疯是吗？很可爱。刚刚是不是有冲马桶的声音？穆老师，我租的这个公寓特别破，隔音效果特别不好，楼上冲水，楼下都能听到的。我楼下那个老太太3番5次来找我，居然还敢敲墙挑衅，我敲回去。穆老师，你先好好吃，等我一下啊。